实如果说打呼很多年了，然后自己都没有感觉，这样是真的没有问题吗？晚上在打呼就是代表晚上睡觉的时候都是在缺氧的，所以早上起来都会觉得好累。那有人说打呼如果不治疗会怎么样？顶多就是吵到身边的人，我分房睡就好了。但是其实不是哦，因为如果你缺氧的话，第一个你的这个心血管的疾病会增加，因为你的血管在缺氧，你可能会高血压、会心脏病的风险会增加。第二个代谢性的疾病会增加，你的细胞在缺氧，你没有办法代谢你的血糖、血脂肪，所以会容易有糖尿病跟这个高血脂的几率也会增加。那再来第三个是你整体的这个荷尔蒙它都会有一点失调。可能包含说会比较容易疲累，或者是性方面的功能不好，这个可能也是都会有关系。那这样情况通常怎么处理？我们会看你严重程度，如果是轻度的话，可以做一些比较简单的微创手术、门诊手术。那如果是中度的话，可能会看你阻塞在哪里，做一些破坏性比较大的一些手术。那如果是重度的，可能就会搭配呼吸器来治疗。这样听说这样治疗不是很痛吗？以前传统的方式的确是会比较痛，但是现在随着这个医学的进步，有越来越不痛的方式。譬如说，可以在这个手术的地方打所谓的 PRP， 那它就是抽你自己的血，那在离心处里面的生长因子再打回去，那它的痛感根据我的经验大概可以减少一半。那再来就是它可以加强伤口的修复，所以它的这个修复的时间也会拉短。